龙岭，飞龙岭。哎，且住啊！你看飞龙岭上地势凶险，若是此地埋有伏兵，我定然丧命。堪笑宋将不行兵之道，用兵无法，用将无谋，但将欺来，真令萧王火烧啊！小姐，小姐又啊你。
封锁白龙关，任谁也不能越雷池半步。见你坐坐堪眠，动了小王怜惜之心，才有放你出城。今日小王活到空途，金定啊，你真要投徒报你啊！你要金定，放你一条生路。冇错。Thank you.
情断我顶上难。
两日啊，情人都不去眼前啊，意望去一下面，缘身啊。生意何以你却举刀难、哦、更因你双目含羞令女人啊你杀我啦、情令何忍无情